猫咪的性格多种多样，脾气更是千变万化。小奶狗十分主动地跟小猫咪示好，伸着舌头想舔猫咪，表示自己的友好。没想到小橘猫并不吃这一套，嘴里一阵输出，表示自己并不太乐意。小奶狗也是好脾气，并没有气馁。猫咪最终还是使出了自己的喵喵拳，小奶狗被吓得直接跑路了。主人家里的猫猫就很乖巧，看主人玩平板玩得睡着了，自己便鬼鬼祟祟靠在主人旁边，扒拉了2下，发现主人真的睡着了，便靠着亲了主人，真是太可爱了。这时候就有其他主人前来辟谣，我家这个都不给亲，主人主动索要亲亲，猫咪眼神十分嫌弃，最后还是来了一巴掌。女主人抱着猫猫，只要靠近自己的亲戚，猫咪就将手抬起来抵住女主人的嘴巴，另一只猫猫也是直接捂住了女主人的嘴巴。主人心想，你还矜持得很呢。男子家中的小奶猫真是像个团团一样趴在肩头，男子吸一口猫，没想到小奶猫也转头亲了男子一口，舍不得萌坏了心啊。刚会走路的宝宝看到家里的猫猫，十分开心的低下头亲着猫咪的爪子，猫猫趴在沙发上安安静静的，也是在接受着小主人，真是太有灵性了。这位老外在海边上玩耍的时候，就发现了一个怪异的圆盘，这让老外非常的好奇，毕竟这可是自己难得一见的东西。于是他赶紧将其捞出，没想到这家伙的体型却非常的巨大，于是老外就将其盖在了自己的头上当遮阳帽。谁知下一秒他却痛苦不堪，浑身都出现了刺痛难忍的情况。而在这边的沙滩上也出现了怪异的动物，因为它长相奇特，当地人从来没有见过，所以这引来了许多渔民的围观。后来随着专家的研究，才发现这正是一种叫做太阳鱼的生物，看它的体型似乎已经达到了成年，所以才让渔民一时没认出。相比较而言，这位老外则就比较执着了，原本他是想要在沙滩上堆个城堡，但没想到却发现了许多的洞穴，于是老外开始了寻宝计划。没想到他挖着挖着就发现了一个洞穴内出现了生物正在挣扎，在挣扎了半天之后，老外将其拿出来一看，才发现不是个小家伙，将其拎出来一看，才发现正是象拔蚌，可见老外今天收获颇丰。这只小象实在贪玩，每天都得出去溜一圈。当天小象准备出去的时候，被一只狗狗挡住了去路。小象面对比自己矮好多的狗狗，怎么会不计较呢？于是赶紧追了过去，本想要吓唬一下狗狗，可是没想到脚底打滑，跪在了地上，真是尴尬极了。于是他赶紧回头去找妈妈告状。不得不说，这也太可爱了。虽然许多动物之间都会恶作剧，但吓唬对方的还是不常见。就有一位主人分享了自家的猫咪，简直是成精了，竟然会跑去吓唬狗狗。可以看到狗狗本来准备进食，谁知下一秒猫咪就悄悄地站在了它的身后。就当狗狗准备开动的时候，猫咪立马跑出，这直接将狗狗吓了一哆嗦，赶紧跑到了一边。而有着猫咪属性的小老虎，它的日常也是相当调皮的，不仅喜欢整蛊饲养员，甚至还会吓唬自己的妈妈。这不，小老虎就埋伏在暗处观察，等到妈妈不注意后，突然跳出去吓妈妈，下一秒憋住别笑。这时的虎妈显然被吓到了，看来这只小老虎离挨打也不远了。不得不说，小时候的老虎也太调皮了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你见过长得像哈士奇的野狼吗？它竟然还会拜乌鸦为大哥，竟然只是为了吃口肉。这只乌鸦正站在树梢上，在树下一只野狼正在觅食，此时他们相互配合，乌鸦负责指路，而野狼负责默契的狩猎。野狼跟随着乌鸦的飞翔来到了一片雪地上，这时的野狼突然发现了一头野鹿，但是由于野鹿的体积太大，野狼自己根本没有办法拿下，于是乌鸦再次起身飞上天空，为野狼寻求食物。不一会儿时间，在远处乌鸦又找到了一只野兔，虽然野兔凭借自己风骚的走位躲过了几次袭击，但最终还是被野狼成功拿下。而这只乌鸦也很荣幸，他们第一次配合竟然如此默契，而且野狼也没有食言，竟然主动将食物分给了乌鸦。不得不说，动物们简直要成精了，竟然还能够想出相互配合的办法。其实在动物界这种事情也很常见，鳄鱼和牙签鸟则是一对很好的默契搭档。鳄鱼会为牙签鸟提供食物，而牙签鸟也会当好鳄鱼的保镖，当遇到危险的时候也会及时提醒鳄鱼。不得不说，真是一举两得的好办法呀。二师兄的脾气究竟有多好？一头羊儿故意找茬，直接将二师兄撞倒在地。众人本以为他会大展拳脚，对羊儿发动攻击，没想到这货只是回头看了一眼，二话不说，直接掉头离开。真不知道他是因为太怂，还是真的不想与羊儿计较。而在这天，人们还拍下这样搞笑的一幕：一群小猪仔围在猪妈妈身边吃奶。面对这些急不可耐、狼吞虎咽的猪崽子，猪妈妈也是非常的无语。
你们就不知道温柔点吗？其中一只小家伙正好不老实吃饭，撞在了枪口上，下一秒便被猪妈一头撞飞上天，随后又重重地摔在了地上。不得不说，这小家伙真是太倒霉了吧！而最搞笑的还是下面这只大肥猪，竟然趁主人不注意时将自己灌醉，之后便在草地上呼呼大睡起来。气急的主人忍不住踹了他一脚，没成想这家伙直溜溜滚下山坡。男子一路跟随，本以为经过强烈的撞击，他早已醒酒，结果真是高看他了。看他睡得死沉的模样，不得不说，这睡功真是了得啊！都知道骆驼被称为沙漠之舟，它们的耐干旱能力极强，可以连续10几天不进食，长达半月不喝水，因其身体素质优秀。如今，骆驼不仅被用于比赛赛跑，甚至还被用来比赛举重。可速度比拼也就罢了，比赛举重未免也太不人道了。瞧瞧下面这只骆驼，已经被压得口吐白沫，但人们仍然没有停下来的意思，继续给它叠加粮食。身上的粮食已经多达20袋，重达1400斤。面对这种情况，骆驼丝毫没有畏惧，在主人的指示下坚强起身，直接将1000斤货物驮起。好家伙，这是真的彪悍！难怪骆驼深受中东地区人们的喜爱。骆驼不仅能驮重物，还能帮助人们耕地。身材高挑的骆驼背负着犁耙，帮助人们耕种。眼前的画面莫名有些违和，没想到骆驼还是个全能型选手呢。然而，就是如此全能的骆驼，依旧无法摆脱被人们宰杀的命运。在被主人卖掉的时候，它拼命挣扎，可这依旧无法改变最终的命运。骆驼最后被烹饪成美味佳肴，看着任劳任怨的骆驼，最终沦落到如此结局，人们内心五味杂陈。猫头鹰因为酷似猫的面庞、呆萌可爱的样子，在国外被不少人饲养在家中当做宠物。但是它们还超级调皮爱玩。你看这只猫头鹰面对猫咪丝毫不带怕的，倒是猫咪有些摸不着头脑，心想这是个啥呀？跟我长得还有点像。只见猫咪左跑右跳的跟猫头鹰玩耍着，猫头鹰也是很给面子，哪怕猫咪爬到树上，猫头鹰也会跟着飞上去。看得出来他俩的感情培养的真不错。这只猫头鹰又调皮了，估计是看松鼠的洞穴布置的不错，有点不舍得走了。松鼠一看这么大块头，直接把洞口给挡住了，这下我怎么晒太阳？直接伸手一推，将猫头鹰赶走啊！真是太搞笑了。猫头鹰的搞笑属性不止体现在这里，虫主在家中不止养了一只猫头鹰，还有一只哈士奇。哈士奇可是众所周知的犯二少年，就连猫头鹰最后都被传染的不轻，最后跟哈士奇一块玩起了玩具。这俩人混熟了之后，哈士奇更是直接用舌头舔起了猫头鹰。虫主看到这幅场景不免有些担心，现在阻止他俩是不是已经晚了？各位老爷，正常情况下，野生老虎跟野生狮子、花豹一辈子不会相遇，但是因为动物园的存在，让不属于同一领地的几类动物相聚一起。是虎豹作为食物链顶端的3类动物齐聚在动物园，可谓是相当精彩。但是野生动物并不是冷血动物，对饲养员一点感情都没有，反而凶悍的大型猫科动物对饲养员的感情相当深。看着凶巴巴的狮子，在饲养员面前也会撒娇害羞，饲养员跟他们相处也会发生精彩的故事。看这一幕，饲养员正在跟狮群玩闹，这时花豹想偷袭吓唬一下饲养员，但是被老虎大哥给发现了，直接一个拦截，把花豹扑倒在地，似乎在对他说：你吃了它，你养我吗？饲养员也没有因此对花豹怎么样，反而抚摸花豹，驱赶老虎。老虎心里全是委屈，场面十分搞笑。在饲养员面前的花豹像极了一个大型猫咪，场面相当温馨。各位老爷是否想养一只大猫咪呢？反正小编蛮想尝试一下。袋鼠长着长脚的后腿，强健而有力。袋鼠以跳带跑，最高可跳到4米，最远可跳至13米，可以说是跳得最高最远的哺乳动物。搞笑的是，它们时常会在大马路上打架，这搞得人们哭笑不得。瞧他们的战斗力，人们唯恐避之不及，要是被他所误伤，那下场不是一般的惨。他一拳下去，山羊都得蒙圈。因此人们在遇到袋鼠的时候常常会躲远，有的老外则会敢于尝试和袋鼠正面硬刚。看着袋鼠做好防御的样子，人们都被逗笑了。而这边男子则就好奇地翻开了袋鼠的袋子，因为知道他袋子是抚育小袋鼠的地方，所以这让男子十分的好奇。后来男子则就在饲养员的帮助下成功打开了袋鼠的袋子，没想到刚打开的瞬间，男子就后悔了，宁可自己没有看过，里面传出了难闻的气味，还有一些粪便。这时人们才发现，袋鼠的袋子果然是让小袋鼠吃喝拉撒的地方，所以母袋鼠就得经常打扫育儿袋的卫生。它用前肢把袋口撑开，用舌头仔仔细细地把袋里袋外舔个干净。不得不说，那是相当的辣眼睛。在动物界，母爱都是非常伟大的。
他们为了保护自己的孩子，会拼尽所有。刚看到孩子受到欺负的时候，妈妈总是第一个冲上前去和对方进行厮打。就比如下面的角马妈妈，她为了保护自己的幼崽，直接和豺狼展开了抵抗。虽然她知道自己保护不了自己的孩子，但她还是用尽全力。而动物界的母爱至深、不善言辞的妈妈，她们总会不顾一切的去用行动表示对孩子的爱。这边的小鹿妈妈就为了保护小鹿以身诱敌，吸引郊狼来捕猎自己，看着它在郊狼的面前快速的逃走，不由得担心它的以身犯险能否是值得的。而失去了妈妈保护的动物，它们只能够自己保护自己。这边的小马驹就因为失去了母亲，所以让主人决定将它送走。但是没有想到的是，这是一匹母马突然冲出拦住了主人的去路。后来主人通过观察才发现，原来这是小马驹的养母。看到这里的网友顿时感动，原来马也通人性，即便不是自己的亲生孩子，但他们也是有感情的。好在主人深受感动，于是便决定将小马驹留下。不得不说，他也是幸运的。老鹰盯上了母鸡一家，此时的母鸡正带着小鸡仔觅食，殊不知老鹰在看后立马袭来。此时的老鹰完全不给鸡妈妈反应的时间，好在鸡妈妈早就做好了防御，当老鹰俯冲下来后，就被鸡妈妈按在了地下毒打，而小鸡也没有受到任何伤害。网友不禁直呼，这就是母爱的伟大。其实除了这只鸡妈妈值得熟人尊敬之外，下面的鸡妈妈也是如此。在狂风暴雨的天里，鸡妈妈直接将小鸡仔护在了身下，冷冷的大雨在鸡妈妈的身上拍打，但是鸡妈妈却一动不动地守护着小鸡，这样的母爱也让人们感动不已。或许是低估了鸡妈妈的爱，当眼镜蛇闯入家中时，即便是年迈的老母鸡，也是用尽全力保护孩子。据主人解释，自家的老母鸡生小鸡的时候已经算是晚育了，而此时为了照顾小鸡的生长，老母鸡也是日夜操劳。在遇到眼镜蛇的时候，主人都以为它会放弃幼崽，却没想到老母鸡仅用一个动作就大获全胜了。它先将小鸡护在身后，随后就用尖锐的喙猛啄眼镜蛇，即便眼镜蛇找来了兄弟，他们也双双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直接吓得狼狈逃窜。看来这就是实力的悬殊。